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汤圆妹妹。我发现我的熔炉烧得太慢了，所以打算换一个新的。正好我这有一个叫做 Furnace Overhaul 的模组，你们看看这一排彩彩的熔炉，钻石和绿宝石的熔炉还是透明的。这些熔炉从左到右的燃烧速度会越来越快。右键打开它们的 GUI， 可以看到左边有3个插槽，这个是放功能插件用的，右边是要通过联动各种电力模组用的。想获得这些好看熔炉的办法呢，有2种。第一种是用对应的材料把上一级的熔炉围一圈，不过钻石熔炉、绿宝石、终极熔炉还需要一些其他材料。第二种方法呢，可以先做一个空白套件，再用对应材料和空白套件合成升级插件。比如我这里用到的就是铁质升级插件，对着原版的熔炉按下 Shift 加右键就可以让它升级了，不可以越级升级，也不能降级。之前提到了功能插件，它们可以很好的帮你处理熔炉里的物品。想要制作功能插件，首先要做一个空白升级插件，用到了8个铁和10硬，这个就是所有功能插件的基础了。第一个功能插件是效率升级，它用到了红石、铁锭和空白升级来合成。打开熔炉的 GUI， 按 Shift 加右键就可以把它放上去了。它的功能是使燃料的效率增加1倍，原本1颗碳类的燃料可以烧8个物品，安装了这个功能插件后，1颗碳燃料可以烧16个物品，可以说节省了很多燃料。第二个叫做矿石加工处理，用萤石、铁锭和空白升级合成。当把它放进熔炉里时，你所有烧的矿石都会1变2，这个铁锭就会变成2份。这个对于附魔到精准采集但是没有时运的小伙伴们来说是一个不错的升级插件。把钻石原矿挖回来，可以稳定的获得2倍。后面这2种液体燃料升级和电动燃料升级都是要配合其他模组使用的，这里就不详细介绍了。但是还是要说一句， ICR 这个模组真的应用广泛。第5种功能插件叫做速度升级，它的合成配方里面用到了烈焰粉和萤石，是一个要去过地狱之后才能合成的插件。这个插件直接把它的功能写在名字上了，速度的涨幅是挺多的。先来看看燃烧速度第2块的末影熔炉出水的速度，再把速度升级放进去，这个速度涨幅还是不低的吧。最后一个插件叫做处理升级，合成的配方真的不是非常的贵的离谱。4个下界之星和4颗恶魂之泪，它的功能和矿石加工处理有些相似，也是可以把物品烧成双份的。可是处理升级插件不仅局限于矿物了，它还可以双倍的烧原石还有肉类。但是呢，如果在同一个熔炉里同时放进了矿石加工处理和处理升级2个插件的话，在烧制矿物的时候也不会烧出4倍的矿物。再加上它昂贵的合成成本，我个人觉得真的没有必要合成这个插件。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这个熔炉模组相比于其他熔炉模组来说，也算是没有打破游戏的平衡吧。模组里也没有出现可以一次烧多个物品的熔炉。那模组的名称和链接我会放在简介处的，想更换熔炉的小伙伴们可以去下载体验一下，看看做出终极熔炉要多长时间。最后喜欢的也别忘了点点关注和收藏。我是汤圆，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